这才是能真正抵御18级暴风雪的巨石庇护所。当一场巨大的暴风雪即将就要降临，此时的杰克知道给他的时间不多了。他现在感觉自己的身体已经快要失温，他必须要先让自己的身体暖和起来。周围白茫茫的一片，他根本分不清楚方向，而仅利用雪球灌木取暖却解决不了根本的问题。现在的他必须要尽快找到一个可以让他藏身的地方。此时的风雪越来越强了，正当他快要绝望的时候，前面的一块万吨巨石下竟出现了一个很大的缝隙。杰克认为这地方是一个非常好的掩体，于是他钻了进去，开始查看情况。巨石的内部空间很大，刚好可以让他藏身，于是他决定将这里进行改造，等暴风雪过去之后再继续出发。如果此时被困在这里的是你，暴风雪随时都会来临，让你在这里和杰克生存一夜，但你可以选择带3件装备，你会带什么呢？大胆的说出来，我想看看谁带的装备最厉害。他猜测这场风雪大概率会在夜晚降临，他现在能感觉到周围的雾气越来越重，如果想要在这里过夜，他就必须要在内部打造出取暖设施。于是他开始收集碎石，他要利用这些石头在庇护所内部打造供暖设备。他利用岩石在庇护所内部搭建出石灶，这就是他能抵抗今夜极寒天气的关键。现在的雾气已经让能见度非常低了。杰克在庇护所不远处开始挖雪球灌木，这东西在高原雪山很常见，是在野外生存中最好使用的燃烧材料之一。回来之后，他将这一块雪球灌木塞进了石缝内。此时他心想，如果夜晚风雪很大，这雪球灌木完全可以当作门来使用。紧接着他来到巨石下面收集了一些柴火，相对于灌木来说，这些树枝会更耐烧一些。当篝火点燃，他仿佛又看到了新的希望。虽然外面冰天雪地，可能还会面临暴风雪即将到来，但杰克拥有着这万吨巨石作为掩体，还能生火取暖。现在的他终于可以不用担心寒风，在里面烤火让身体恢复一些了。而现在他要趁着天黑之前将晚餐解决。他先将平底锅放在石头上加热，然后再将他最喜欢的豆子罐头放入锅内。这种豆子是他最喜欢的食物，这东西不仅能快速煮熟，而且营养还很丰富。配合着面饼，他开始享受今天的晚餐了。他认为自己是幸运的，徒步2天的他本就已经很疲惫了，又遇上这种糟糕的天气。不过好在他发现了这巨石下面的掩体，而且还能吃上一顿热乎的食物，这就已经很棒了。此时天已经快黑了，外面的温度在迅速的下降，中伯利亚雪山的夜晚最低能达到零下20度左右。杰克钻进了他的巨石小屋，为了能让屋内留存更多的暖气，他用雪球灌木堵住了门口。现在的石洞内篝火在持续给他提供热量，而已经非常疲惫的杰克已经很困了。钻进睡袋之后，虽然外面狂风呼啸，也许是太累了，躺下没一会儿他就睡着了。